大家好，现在是下午，刚刚下了一场大雨，然后现在还有点小雨。今天继续来这边钓鱼，跟那个老朋友一直钓到那个甲鱼为止，不然继续钓下去。那钓到明天早上去啊！上来，大鱼。太小了，能钓到就是好鱼，嫌小。刚来就上一条，今天看来应该还不错。我哥想不想要这样的鱼？正常，好的。什么鱼？又是黄辣子。哦哟，今天黄辣子走运了。刚刚钓来的黄辣子，现在又一条。看来今天下午下过雨就是不一样了。正口。今天这个鱼漂放下去就会动，放下去就会动。不过应该还不错，漂亮。360度旋转。要不错，今天收获可以啊，小峰。受你所赐，现在是我师傅，就是学你的，要不然怎么能钓到鱼呢？猴哥现在终于上了一条大货了，坐的就是他。可以。放大货了，跟你一样，放了一条这个是一群的，这是一群的。这个，今天这个雨来的有点间隔太大，一会儿没雨一会儿有。拿回煮了吃，试一试。上。出来了，我看。别弄，别弄，要待会放过去。被你毒死了。猴哥，天黑了，钓到什么时候？哎呦！终于送大货了。你跑一边来，别和我吵一点，别和我吵了一点，吵。小的可以。有这么大，可以拿过来。不要应急，不要一踩。我操！来，感受一下钓鱼以来最大的一条鱼啊！今天终于钓了一条大的了，我哥，受你所赐。你钓鱼，你看我身上，你看我身上，要得，你看我身上，为你这条鱼我下水都不激动。你看，能不激动吗？我的心钓这么大的鱼。1斤多吧，有差不多一斤自己估计。放，哎，给我掉下来了。小鸡。今天怎么样？钓这么多鱼也可以吧？今天可以啊，现在天色已晚了，然后这鱼今天钓到一条大货。今天还可以，比以前好一点。以前好得多，好一点。以前你见到这个鱼了吧？哎呀，也1-2斤多。这个是猴哥钓的，比我还多。我也没多，我也没来多，我也没多，一样多。刚好今天一人钓一条大的。今天就这样，感谢大家观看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回去了，天黑了。